星级航空、海南航空。海南航空是一架波音的737啊，也是一架波音的737。这架飞机是从西安咸阳机场飞来啊，是从我们中国的13朝古都西安飞来的一架飞机啊，飞行里程是1700公里啊。欢迎我们陕西的朋友来到中国广州啊！这架飞机也是一架波音的737-800的 MAX 机型啊。对，九元航空它的机票比较便宜啊，它是我们国内的廉价航空啊。对了啊，咱们没有点关注的一定要点好关注啊，不然我们明天开播的时候你们就找不到了啊。主播明天也会开播啊。只要我们广州不下雨不刮风，主播每天都会在这里给大家拍飞机的起飞和落地啊。九元航空飞哈尔滨、飞温州啊，九元航空有很多航线啊，它也有国际航线。不是说在飞机上不能开手机拍照吗？那是有的航次啊，有的飞机上面它是有 WiFi 的，兄弟们，有的飞机上面它是有 WiFi 的啊，有 WiFi 的飞机我们上面是可以玩手机啊。廉价航空里面，它有的飞机上面没有 WiFi 的话，我们是要把飞机调至到飞行模式啊。我的个天哪，兄弟们！我们好久不见川航的熊猫飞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好久不见了。之前我们在成都天府机场天天见啊，现在想看一下我们的熊猫飞机，那是有点难了啊。这架飞机是从我们成都天府飞来啊，这是我们的四川航空8拐35，坐了320位乘客，兄弟们。三哥嘛，这架飞机不是老三啊，这架飞机是川航的熊6啊，方全哥，它是川航引进的第6架。欢迎虎爷，我的个天，60级的大哥啊，看到没有？从我们四川飞来的啊，350熊猫彩绘啊，大家有喜欢的朋友可以自己打开录屏啊。对了，直播间的朋友啊，如果说我们直播间还没有拍过这款榨菜的朋友们，赶紧拍啊！像我们四川航空餐食里面都有这款榨菜啊。大家知道我们川航都俗称为喂猪航空啊，很多朋友们坐川航都喜欢吃这款榨菜啊。这款榨菜也是我们中国航空与重庆涪陵联合生产的啊，口感非常香，非常脆，不麻不辣啊。它是经过6个月的精心腌榨，做到去皮去梗。每一单发货的时候，都是给大家选择近期15天以内的生产日期啊，保质期是12个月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川航啊，主播你别吵了，让我先下。好的，我不说话了，兄弟们，大家嫌我吵，这架飞机我不说话了啊。非常漂亮，兄弟们，非常漂亮啊！对，彩绘很好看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四川航空所有的350彩绘飞机都是以熊猫举旗为主啊。川航目前还有8架啊，目前有8架 A350，全部都是以熊猫头装。昨天我们也来了一架是熊2，今天来的是熊6啊。
大家可以关注我们，明天还有啊。对，主播不解说，你们看啥？他有的人喜欢安静，有的人他就觉得我很吵啊。家们，咱们熊猫飞机也看到了，能支持一单的朋友们可以搭把手啊。这家像我们川航里面都有这个餐食的搭配啊，咱们买回家平时吃早餐配面条配稀饭都能用得上啊。像我们家里的那些有喜欢喝8+1的朋友，平时用点它做下酒菜也可以啊。独立的小包装，每一包都是给大家做到30克。最主要是我们今天拍到的家们都可以在家里免费试吃10包以上啊！你们先吃，吃完以后好吃就留下，不好吃把另外的给主播全部退回来啊！来回的运险险也是由我们厂家自己承担，不要大家多花1分的冤枉钱啊！机长1个月够我干1年吧，差不多啊。榨菜可以，谢谢阿牛哥的反馈啊！咱们直播间买过这款榨菜的也可以给主播来个5星好评啊！咱们买回家好吃的朋友也可以分享一下我们的链接，让我们的朋友啊、亲戚啊也可以来我们直播间拍。我们待会儿还有大飞机啊，兄弟们，待会儿还有很多的国际航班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待会儿目前还有些什么大飞机要来啊？待会儿还有将近10分钟之内啊，10分钟之内有一架从北京飞来的海南航空，也是一架大飞机啊。海南航空马上也要来了啊，也是一架大飞机。然后20分钟以后，还有架从中国北京飞来的国航，也是一架大飞机啊。还有很多啊，还有很多。目前我看到的20分钟之内有3架啊，有3架大飞机，还有很多我看不到啊，因为它有的很多航班是隐形航班，在网络上它是查不到。主播踢走那些黑粉吧，让他吧，让他们在这找下存在感啊！因为那些人在生活中过得不如意啊，只能在我们直播间找存在感，让他在这里花费一下啊！海航就是北京首都航空，我经常做啊。海航是海航，首都航是首都航啊。首都航是海航旗下的公司，海航是5星级航空，首都航空是我们国内的廉价航空，他们2个不一样啊，大哥。有江西南昌的兄弟们啊，我们这里是中国广州、江西南昌的航班都是有的啊。这架飞机是一架我们的空客的 A320啊，售价为10个亿，机身长度是38米啊。这架飞机是从我们的四川泸州飞来啊，从四川泸州飞来的一架中国南方。对，飞机落地的时候滑行基本上都是压着这个黄线走的啊，它压得很精准。它应该是我们这个飞机上面有一个什么系统啊，很严格。飞机落地的时候，大家都发现过，它都是沿着那根黄线滑行的啊。桂林航空有，只是少得很啊，留意。桂林航空少得很啊，很少见。因为桂林航空的飞机也不是很多啊，它不是属于那种很大型的公司，是属于那种小型公司，飞机就相对来说少一点啊。对，那些黑粉都是在家里过得不如意啊。他们也不容易，就让他在我们直播间发挥一下啊，咱们就做一个大度的主播啊。
大家以后有什么不开心的，也可以来直播间骂主播啊。只要你们点关注了，你们骂我什么都可以啊，主播都接受啊，主播就当你们以后的出气筒啊。等一下，那个警官讲，110节找到那个56要改到37块钱买双面的黄金条，110节去买，还最后一单来过掉，结束来下一个，结束。好，珍珠扣等一下，这个37赶紧冲。清完就没了。年前很多人5969都在买，而且料子它不掉毛，软糯亲肤又舒服又显色，现货不用等，56要37块钱来结束，来下一个，今天就可以发货，不用你们等，37已经上了啊，561找到110节56要37来结束，来下一个，要打底3，打底还有最后的10件，挑一下嘛，打底还有最后10件，蕾丝跟羊毛混纺。领口、袖口、木耳边，打底穿到150薄的还是薄的蕾丝款，打底是79一件，打底69、49、29都不要了，穿到150斤以内，29都不开了，好不好？元宵节快乐，姐姐来23给开，5623，562直接改23块钱，没有多少件啊，23给开掉，1号链接直接找到562改到23，现货的23块钱，穿到150斤，235623给开，562改到23块钱，穿到150，要不只是真不马上就破价。110链接56223块钱，穿到150斤，它是羊毛跟蚕丝混纺的，全部有带提花，它是薄的，不是厚的啊。562改到13块钱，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了。562，你看领口、袖口全部有带那个木耳边，有带那个木耳边，23块钱来结束，来下一个，没有了，这蕾丝没有了，蕾丝没有，来下一个，然后把那个红马甲给它炸了啊，红马甲我给你炸了，红马甲我给你炸飞，这个20件就骗。20个名额，新中式的，年前很多人都没拍到，我只有最后一点点，裤子马上来，我给你们直接改一下降价情，你们拼手速，它有2个色，但是紫色应该没有了是吧？紫色好像只有1、2件，还有个1、2件吧。红色还有最后20件，红色中间扣子可以打开1长55左右，特别减龄，而且新中式上身就是真的气质都不一般。69、59、49、39都49都不要，39给你们开，110节找到563 39开。56紫色应该没有了，紫色好像没，紫色没有了，宝宝。110链接找到563 39给你们开，要背个 563改到39块钱开掉，穿到120、130、140斤啊。啊，中间扣子可以打开来，39上了栓去拍，39已经上了，大家可以给榜一点点关注。39啊，39块钱，紫色只有2件呐，就2件，而且今天红色39不是降价的吗？是。然后紫色我们是卖59一件，因为紫色它颜色色差全部是定制。香芋紫前面的香芋紫啊，厚的马尾毛加那个真毛，你们自己感受一下，紫色绝美。想要紫色，紫色只有2件了是吧？对，一样给你们改价好了，你们自己拼手速拼我打底没有啊？单独马甲啊，单独马甲，单独马甲。那这样子，紫色你们拼手速拼网数只有2单，然后后面第2批货没有这个价，过年穿的很好看是不是？打底只有最后这一点点。给你们59马甲说错了，马甲只有2件了啊，紫色只有2件，然后明天紫色可能会推，但是不推这个价格，我给你们一样39开。对，还可以给今天吃什么点点关注，今天吃什么也是我。紫色56是来39开。紫色39开，紫色39开，来上链接栓去拍。我们是厦门机场39开了，姐妹上链接。出个镜都关注了，我在榜一可以给榜一点点关注。39上了，姐妹们刷新去抽。对，重工艺款的姐妹非常有垂感的，给你们开到39块钱。榜一是笑笑，可以给笑笑点点关注。39开，后面会给大家开直播。打底没有了，到时候给大家看我回家。打底有一点点，我们给开掉吧。打底2个色，打底穿到150，羊毛的，不然就是性格。好，2个色，打底给你们穿到150，看码拍大码，关注一下老乡式的，然后看拍大。等2、3天可以翻，打底19加一波吧，你们自己拼手速，要的自己拍啊。打底19给你们加一波，19给你们加一波，你要的自己拍，我的。等一下，19块钱打底上了啊，羊毛的来下一个再来，来过了来下一个，所有直播间的姐妹来下一个，来下来撒价，给你们改价，小开3，19给你们开，565来19开，要我喜欢西装裤，来马上来。他们要我的裤子，来裤子给你们开一波，好不好？裤子就这一波吧，给你们来一波福利价格，你们自己拼手速，手快有手慢无，行不行？等一下，来换裤子，然后先把裤子给你们炸了
所有直播间的姐妹在等裤子的出来，我要干嘛？我要破价了短裤裙呢？裤裙暂时没货，目前没货，裤裙没货。那先把非长纱，这件非长纱。大家可以给厦门高启国际机场官方直播间点点关注，同时大家都能发财的小手点点赞，欢迎大家。面前这架是厦门飞往重庆，厦门航空。那你量一下，不可能那么短吧？来，裤子给你们改到49块钱，卡码直接拍正拍就行了啊！我给你量一下裤长，应该是量错了。然后姐妹们拼手速，藏青色也好看，10链接改到49，有带运费补贴，新款来着，卡码你可以正拍一码啊。然后10链接拼手速，10链接拼手速拼网速啊！厦门机场是单跑道，采用的是一起一降的飞行模式。一架飞机落地之后呢，我们就会让它按最小码做，按钮来做。裤长它里面写错了，不是里面的裤长，它写错了，裤长是99、100，我看一下，昨天才做的厦门飞贵阳，99、100、101、102啊，贵阳有很多好玩的好吃的，里面写错了。里面写错了，不要参考里面的啊。裤长是99、100、101、102，它写错了啊。帮我写错的，然后把那个灰色提示给我。推荐买，其实4个颜色我都很推荐，4个颜色我都很推荐。对，49块钱卡码去正拍，然后让他改一下。裤长写错了哈，你把裤长是99，裤长99、100、101、102啊，写错了啊！裤子给你们改到49块钱，10链接专区拍。我们会给大家体重没错，裤长错，裤长写错了就是了。直播看厦门机场的繁忙的单跑道，国内最繁忙的单跑道。一会儿看起飞，好的，小鹿稳稳的给大家看起飞。99、100、101、102啊，灰色也好看。好了，不了，结束了，不说了啊，不啰嗦，来下一个再来。啊，这个也好看，这个色也好看。好了，哎呀，西东不补，相互。上衣福利价格开一波啊，不一定能开福利价，厂长要骂我了。厂长要骂我，川航也有。我今天又炸了2000单，差不多就是这个上衣，是不是？对，上衣再来一波，T 恤再来一波，你们拼手速 ，T 恤再来放200单吧，好不好？好 ，T 恤再放200单，但是这个 T 恤我推荐你们买什么颜色，宝宝们？黑色、灰色、白色、黄色，这4个色去买。我给你卖的品质不是市面上啊，几块钱10几的那个那个纯棉 T。不是那种不叫棉，它是那种不叫纯棉，它叫涤桑棉还是什么，还是牛奶丝。然后这个再放200单，新粉没点关就点关注，我给你们干脆直接体验价格，纠结颜色买黑色、白色、黄色、灰色这4个，还有藏青也去买，这5个色都很舒服，而且它是修身款的版型。如果你想要穿宽松一点的，你直接买大一个号啊，这个超级舒服，超级凉快，中间扣子全部可以扣上去，也可以打开。59、49、39、29不要，明天我这个要卖25了，因为今天元宵节，我想着元宵节你们在吗？啊，今天是当做元宵节福利，料子比莫代尔的还要更加好穿，它叫面膜 T， 也叫玻尿酸 T， 很舒服，很凉快，很吸汗。29块钱都不开，我真的是最小码。如果说你想穿宽松一点，你直接买大一个号，19再加200单来上链接，来19块钱给你们上姐妹用链接拼手速。这个我跟你说，一定要穿一下，夏天冰凉，透气舒服，穿起来软糯亲肤的，姐们，我们一定要去拍这个上衣，聚安利，姐姐们。黄色给你们试一下，因为黄色很显白。其实夏天咱们可以多穿一点亮色，对，黄色比较显白。然后中间扣子是全部可以打开的啊，中间扣子是全部可以打开的了，也可以全部扣上去。19块钱，凉快舒服又透气。120买什么码？它里面有推荐卡码，你们可以买大一个号，因为它本身它是修身版，你要穿宽松一点，你可以买大一个号啊。19块，10链接刷新闭眼冲。上春装了吗？上了呀。19，而且买到2到3天发不？2到3天发，2300单啦！真的好。19块，是不是很显白？可以试一下白色吗？那给你试一下白色，还要试什么色？我给你试。其实它每个颜色都好看，我跟你说，你可以多买2个颜色回去。其实它每个色我几乎都试了。是的。120没有黑色，看到什么等量？比心，天。黑色为什么预售还要断码呢？让它加上去。大家没有点关注的，点点关注，黑色能加吗？你稍微等一会。
主播济南飞往厦门的航班还有16分钟就到了。好的，对，等2分钟我给你们踢，下一次我给你们踢。然后这是白色也好看，19块呀，卡码你们可以买大一个号。厦门航空卡码你们可以买大一个号。裤子卡码，裤子等一下还没有开，来这是19块啊，要是白色 XL 嘛也没了，我靠！你让他问他怎么回事，是不是以后这款不卖了？我只能看到全部的。笑笑等会儿要吃啥？笑笑吃不了饭，笑笑一会儿等一下没有，因为他今天不是说会再给大家开直播。主播是笑笑，主播是榜一笑笑，还有小鹿。等1分钟我给你们再讲。估计价太低了，大家可以给榜一点点关注。他可能限掉了，你们。等一下我们自己欢迎大家来到厦门高级国际机场的官方直播间，欢迎你们。卡码拍大一个号，卡码拍大一个号，卡码直接买大一个号，你还有是什么色？白色会不会透色？白色我今天是播到下午3点之后的。你要完全不动，你买那个粉底内衣，张琴试一下来，张琴给你们试，张琴给你们试，张琴给你们试啊，张琴给你们试一下。等一下黑色稍微等1分钟再给你们加，然后这张琴断码了，等一下给你们加啊，然后藏青色也好看。好的，藏青色就刚刚我不是发裤子给你们看了吗？我上裤子裤子是西装裤衣，我给你们开啊。咖色试一下，咖色怎么拍？咖色链接里面有啊。咖色就摩咖色，就摩咖色。咖色叫摩咖色啊。开飞机很好看，拍的老好了。等一下，马上给你们贴了，你们。主播穿的是最小码，姐姐。又该强调一遍。本热一点是主播晚上播吗？主播晚上不播，晚上看不到，晚上太黑了。来19给你们开，黑色断码了，哎呀，过来不说。来，给你们接着赞人们。1楼铁门送吃的。来，新闻没有点关注，点点关注啊！新闻没有点关注，点点关注。是的，给你们继续炸吧，你们黑色的。主播露一下脸好吗？小可爱秋天，你可以关注一下笑笑，笑笑在榜2。榜2的话，笑笑都有发视频。好了，来新闻点一下关注，可以关注我，我叫厦门机场笑笑，目前在榜2。黑色已经踢了，是不是？踢了吗？好粉。马上起飞的是中国南方航空 A2架南航。黑色刷新一下，踢了一点点，宝宝。关注了，谢谢关注，谢谢秋天的关注。然后过掉了。再过一个颜色。南航飞南宁，谢谢好奇的播报。黑色已经踢了，白色也踢了，白色也踢了，过了你们。白色也踢了。好的，我看到你关注我了。张青也踢了，谢谢你的关注。张青也踢了我。张青也踢了，你们直接去拍吧，好吧？也踢了，你们去拍吧，好吧？来，过了下一个，过了下一个。点头 yes， 摇头 no， 看见笑笑要 say hello。一场里面有写，来之后给我们改一下19开，19开来110接514，欢迎大家没有点关注的点点关注。514来19给你们开。下播，稍后12点钟会继续给大家开直播。裤子一会啊。向前，我们下播之后看一下，我们下一场直播回复它是1场66，这是打底衫，厚的中长款弄毛衣知道吧？来下一个。没了。身上不是一套，是主播自己搭配的，姐。脑片，这给你们清货吧，没有多少件啊，9块钱这。哦，一会儿给你们来点春秋款的帽衫，有春秋款的帽衫，等一下啊，有帽衫，这个一会儿给你们特价，新款来着。对，秋天因为有一个帽衫榜2，这个是羊毛的，给你们扎一个拉链的，拉链。来，这个给你们扎9块钱啊。来，要上的这个是不是？我看看多少件上的这个多少件？来，这个515来9块钱上班日记，上班牛马日常。9块钱没有多少件啊，515来9块钱算去冲，可以跟我一起来打工。515 9块钱上了。没了。冲到130，来下一个。来下一个，要上上次还有多少件？开不超过一次了。现在还有一个75件。75。对。新粉没有点关注，点一下关注。上最后75件，上衣穿到135斤，140背带几点到呀？超级减龄，要年轻10岁，减龄10岁，全部买我这衣服回去。是不是？然后你光当时没可以到我上裤子，厦门机场笑笑。135斤，140背带加2件，上身真的年轻10岁，来上衣服。100多件哈，明天可能最低要卖59、69一件，上衣服一样喜欢的扣一给你们炸一波，然后买到是现货，来要扣一，喜欢的全民扣一，等2、3天发吧，质检完再给你们发。
之前我给你们发，等2、3天，等2、3天能不能等？能等的话，能等扣一，能等的话给你们福利价开一波。能等给你们福利价开一波，能等是不是？电影120、130、140能穿，背带加2件，你不知道搭什么也可以搭我的裤子，给你们99、89、79、59都不要，明天开始全部59一件，49都不开，35块钱特价，背带夹2件，而且特别减龄，料子是做了升级，轻不透气，很凉快，夏天穿一点都不闷热，很减龄的款，姜子35都不要了，就70来单。看着你的飞机在清水宫拍照呢，70来单啊，30块都不要，行，29给你们开，516只有70来单，然后等2、3天就可以发，110节516，你收到很好看，很舒服，是不是？好热呀，那个小太阳，29，110节刷新去冲，来晒得就睁不开眼，而且我看那边还有凳子，对吧？有很多小朋友踩在那个凳子上，然后家长拍照片，跟着拍照片，谢谢向前的关注，大家可以给榜2点点关注，榜2是笑笑。120、130、140能穿，1号链接找516背带款夹2件的款是29刷去冲，29刷新去冲，29刷新去冲啊，刷新去买120、130、140能穿。客服不回，你不要私信，你去找客服，就找110的客服，你应该是私信了，客服是在线的。你找110奶茶那边会有暖心茶你自己找到就行，客服有回的啊。你应该是私信有时候没有空看。来，这个找516，29一场56、57，而且它很遮肚子啊，就搭这裤子也行。来，裤子准备链接，马上给你们特价，来29给你们开516酸去冲，516现货，等大家等2天左右。等2天左右，等2天左右啊！等2天左右来下一个，来个帽衫福利，2个色啊！可以到家和有2个色，也可以到清水沟，有个粉色，有很多，有个浅，有个粉色，还有一个驼色。对，这会出太阳了，一样搭我的裤子也行。背晒的极细羊毛，能够穿到140，那个29没有就过了。这个拼手术帽，它这个是羊毛帽衫，极细的羊毛，一样搭我的裤子也行，而且好看呀，好看很显瘦。能够穿到140斤以内，能够穿到140，戴帽子很减龄。插肩袖，我觉得就是你们上半身比较胖或者肩膀宽、手臂粗的，你就去买插肩袖穿，很显瘦。这个是帽衫，而且是拉链的，能穿到140。后面戴帽子，早春早秋的新款，极细的羊毛，不能用这种对品质要求高的，平时买衣服只买200、300的品质买它，59、49都不要。这个刚出的10多件，今天就可以发啊！还有个粉色，就搭这裤子也行，39都不要了。拉链全部可以拉开，39不要，再减6块钱，110链接517、517 33开戴帽子的，而且是做插肩袖的，33给你开，现货517 33，来33给你们上你们，拉链款的跟帽衫，配搭小外套去穿517，直接给你们破价33。这个因为秒没，极细真羊毛，找到110链接517 33块钱，120、130、140能穿，找到110链接的517 33块钱，裤子有，裤子有的啊，找到110链接517春秋新款，你们要买新款的买这个。找到110链接517 33块钱，穿到140斤33开的来结束，来下一个，来给你们接着站，记得在这33块钱现货啊，现货这是现货，还有粉色插肩袖的一个小帽衫，极细的羊毛衫啊，红色背心哦，粉色还有一点点，一样是插肩袖的，你也可以搭我的裤子，一样可以搭我的裤子，找到110链接的518来33给你们开。110链接找518来33开掉，518改到33，穿到140斤的极细羊毛33开了啊，极细羊毛518 33开掉，穿到140来33开了，做到集美学村51找518 33块钱开掉，插肩袖这是粉色，总共就款就2个颜色，就2个颜色，后面的衬衣等一下，姐姐，后面衬衣等一下，着急呀，12件，给你们改价，这个福利给你们开了啊，行，福利给你们开了。140斤以内可以去穿，140斤以内可以去穿，穿到140，这个是降价的，29给你们了。年前卖了10万多件，来519插肩袖的后款，这个29开，后款的519直接改29开掉，找到110链接519 29开。大家没有点关注的，好吧，519给你们29开。今天的主播是笑笑，笑笑在榜2，下面机场笑笑，小鹿大家可以搜索一下，下面机场小鹿大家可以关注一下。早春早秋款，所以这是在哪个位置？我觉得你们今天在我这边可以抢到好多喜欢的福利，这个穿到135斤，全件给你们做了小麻花，然后它是双头拉链，拉链全部还做底贴，就这种衣服，我觉得这个季节单穿一件刚好，而且拉开拉链可以当做一件小外套直接去穿，能够穿到140斤，软糯轻，又舒服，而且是针织，是不是搭外套也好看？好看，真的搭外套穿也好看。
我给你们直接福利价格开3点钟5949都不要，29也不要，能够穿到140斤以内，又软又糯又亲肤，套外套单装的型，29都不开，它是春秋款，不是厚款，不薄也不厚啊，不是厚的也不是薄的，29都不开，就这个季节单穿一件也行，26给你们开，110链接520，26开，26上链接，来26的给你们上链接吧，110链接拼手速。很显瘦，对，超显瘦，毛衣来着，就春秋款，这个季节我觉得你们有必要去买一件，110链接520，26给你们开，现货今天发26上链接，有别的颜色吗？我看。